放心，你那么难，你那么难伺候你，我一会儿没味儿，一会儿咸的。我想留一个。OK。汪小菲这一次带两个小孩到日本和张兰团聚，可以说是离婚后做的最正确的一件事情。虽然月儿灵儿有三年都没有和爸爸奶奶有过长时间的相处，一开始彼此之间还有很大的疏离感，可是经过日本十来天的相处，两个孩子对爸爸和奶奶已经是全然信任和依赖。尤其在张兰这个教育大师的培养下，短短几天两个孩子就变得相当的活泼和自信。兰姐始终坚持要护养孩子，让孩子出来多见识一下世面，以后才不会因为好奇心走错路。所以对待宝贝灵儿月儿，兰姐也是恨不得要把所有好的东西都送到他们手上。虽然一开始很多人吐槽兰姐这是把孩子当作流量工具人，嘴上说小孩子手上的直播可是就没停过，而这一切王小飞其实也是都看在眼里，但没有任何反对，毕竟都是为了赚每月要交付出去的百万抚养费。所以看到老母亲为了生计被骂却从不反驳之时，王小飞也是十分心疼。送两个小孩回台前夕，小月儿对张兰各种挑剔，王小飞也是罕见的发了脾气。而小月儿随后辩解的一句想要多被宠溺一回的话语，也让王小飞张兰瞬间哑口无言。到底小孩子也是不想和他们分开，但不得不分开啊。